社每一个大大小小的活动、工作坊、交流、比赛，都成为了我人生每一个点滴、每一个回忆。睇到呢本书，令我回想翻以前。以前我啱啱入嚟嗰阵，咩都唔识。好彩有位好人的师姐教识我应该点做，所以我又会教识啲师弟师妹，希望可以将呢一样嘢一届一届咁传落去。那阵时，有个守护天使的游戏，而我的守护天使